Golden Wave 木暖炉，4000瓦，220伏，遥控器控制，方便快捷，可根据自身需要调温定时。石墨烯远红外对流加热，快速升温至60度，最高65度，均匀稳定。发热面积大，散热柔和，不超温，不失火，表面可触摸。产品符合世界各国安全标准，无需外接管道，无传统电热管烫伤、失火、电气时爆炸等风险。远红外线排汗、新陈代谢、解除疲劳、增进活力的最佳设备，把5星级酒店必备的桑拿房轻松带回家享用。Golden Wave 木暖炉，桑拿干蒸房，最佳突破热源装置的选项。